照惯例，我们的快速开箱影片还是要有抽奖。只要在这支影片的下面留言，告诉我你喜欢 VX80 哪一个特点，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我就会抽出一台玩麦通 VX80 送你。好了，那我们就先从最基本的盒装来做介绍。里面呢，包装大概就会像这样子，有我们的主机，然后 JBL 的耳机，还有它的配件。不过呢，目前看到这个版本还不是最终的版本，因为上面都还是简体字。那最后你们拿到的都会是繁体字的版本，就像一个礼盒一样。我觉得收到人很开心，你自己买到也蛮开心的。哦，对了，今天是快速开箱，所以不会有太多的细节。完整的影片到时候会在11月的时候，Ethan会再拍另外一支，再跟大家做完整的介绍。那我们就先从主机的外观讲起，它的主机呢非常薄，不会像现在看到很多主机会很厚啊，或者是特别凸。单主机的重量是50克，所以你戴在安全帽上也不会有太大的异物感。以及呢，它的按键呢上面会有一些小颗粒，比较好去做操作。接着呢，我们可以看到主机下方这一次呢是配上2个 Type-C 的接口，一个接口呢就是负责耳机的音讯传输，那另外一个的话，它就是负责做充电使用的。它有2个 Type-C 孔，所以它可以边充电边使用的意思吗？可以啊，耳机孔嘛，它就独立是做音讯传输，所以你平常快没电了，你就可以把它打开来去接你的车充或接你的行动电源，它是可以支援边充边听的。接着呢，我们来看到耳机的部分。外观基本上跟 VJ20 跟 VX60 的外形是差不多的，厚度的话呢是12 mm， 那大小的话是40 mm。在音质的表现上，大家应该都有看到这几个字吧 ，Sound by JBL， 所以 JBL 的调教大家应该不需要太担心。音质的部分呢，我等一下也会播一小段音乐给大家听听看。至于视听的部分呢，目前的话呢，可以到我们的台北门市去做视听，我们现场有摆设1台的展示机。配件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外盒哇。非常有质感，雾面的。这边还会附上了一个银色的小贴纸，这个小贴纸呢，就是让你可以贴在主机的按键上面。有些人会想要贴银色的，有些人不会想贴，所以他就会特别给你。接着的话呢，我们就直接看盒装里面还有另外3个配件，一盒就是附上的是麦克风，有软麦克风，就是给全罩用的，还有3/4的麦克风，以及一条 Type-C 的充电线跟麦克风的海绵套，就这样，非常的简单。然后呢，另外一盒就是耳机的增高垫，耳机离你的耳朵太远的话，就可以用这个增高垫，让你的耳机垫高之后会离你的耳朵更近，这样的音质会更好。以及附上擦拭布跟酒精棉片，这是基本的。再来就是底座的部分，他们也附上2个底座，一个是夹式，一个是贴式的底座。粘贴式的话，就是会有附上 VHP 胶，你会直接贴在你帽子上面，你可能选一个比较不会去挡到你花色的地方，可以去做贴。另外一个呢，就是夹式的夹具，这个去做拆装换到别的帽子也比较方便。像这顶X14呢，就是用夹式的，底座呢就会像这样子夹在你的安全帽上面，所以你平常用的时候呢，就把它这样卡上去就可以了，非常的快。2个底座都附上，大家可以去做选择，你想要哪一个底座。这一次呢，微麦通的 VX80呢有5大特点，会叫它叫做5帧。哪5帧呢？我们一个一个跟大家做介绍。第一个帧呢，就是真降噪。那这个降噪什么意思呢？就是官方他们实测时速193的情况下都能做正常清晰的通话。第2个帧呢叫真音效，它有着原厂 JBL 的喇叭，然后再经过哈曼卡顿的调教，让你能在听音乐或者是在对讲的时候都有非常好的音质。下一帧真对讲，它能支援到8人的 SCC 网状对讲。SCC 是什么意思？它就是把蓝牙的功耗降低。微麦通有这么长的电力，有一半都是要靠这个 SCC 的技术。接着我们来讲真混音，这是第4个帧，同时呢让你听音乐加导航。加测速，加第3方通话，就像是 LINE 啊，或者是其他的对讲，再同时8人对讲，这是他们的真混音，不会像其他牌子说混音，但是没办法做到像这样子的功能。最后一帧，第5帧是真续航，这个真的要大家使用起来才会有感觉。就像我们的 Jerry， 你用了多久了？将近1个多月。你现在电量还有多少？我每天通勤跟假日出去玩，只用了1个多月，今天听电量还是100。今天听电量还是100%，就是像我自己之前是在测 VJ20 的电量也是很久，我大概用到现在应该快1年了吧，现在还有60%，但我没有那么常用，我可能就1个礼拜会骑个2-3天这样，不是每天通勤，所以他们家的电量真的是很强，而且这次又做了另外的升级，我待会跟大家讲。那这一台的80呢，一样同时支援我们台湾的多多 App，
所以你要使用多多跟你的朋友一起做对讲也是可以的。可以透过多多 App 来去设定这台 VX80的音效或是一些机器上面的设定，就每个音量啊都可以在多多 App 上做设定。详细的使用教学的话，你也可以回去看Eason这支的多多 App 的教学，那支有非常详细跟大家做解释这样子。很多人会问说 VX80 跟 VX60 有什么差别呢？他们两台都是搭载高通的双晶片蓝牙耳机，不过 VX80 的版本的话是 5.2 跟 5.3， 新增了 AI 降噪的模式，让你能在讲话的时候呢，它又去运算说你的风声是怎么样，它会去做一个抑制。你在不讲话的时候，它也能侦测现在没有声音，它就自动把麦克风给关掉。你一讲话，它就会把麦克风再打开。这一次主要还有一个叫做 SCC 对讲，就支援了8人对讲，然后动态排序。动态排序你就想象呢，以往蓝牙的对讲必须要一个人前面2、3、4，那它的顺序不能乱掉，乱掉的话可能1跟4就连不起来。但他们这次资源就是你随便交换、随便乱起都不会有这个问题，就算断线也能快速的自动回连，不会说哦已经起回来，然后看到它围不到人这样，它其实都会持续的做重新连线，所以你只要接近的时候，它就会把你自动的连回去。电池容量呢也提升到1400毫安时，官方宣称呢待机可以放3个月，待机不是关机放在那边，是开机放在那边可以放3个月还有电。那它也支援连续通话20小时，那连续听音乐30小时跟连续对讲25小时，你要24那也还有剩哦。那它的蓝牙连线距离的话是500公尺，假如你跟其他机器做连线的话，至少都要有500公尺的连线距离的机器，他们就能达500公尺。也会有人问说，我自己从淘宝买会不会比较划算？所以我们这边来跟大家做个简单的陆版的机器跟台版的机器有什么差异。基本上陆版跟台版的机器呢，天线的材质已经不一样了，天线的品质又更好。第二点呢是电池，因为台湾的安检规格算是世界数1数2的，大家都知道安检非常的麻烦，所以它的电池呢比陆版的机器的电池用的更好。还有它软体的调教也不同，就像开机的声音或者是一些参数上面的设定，大家都知道这个机器前面按一下会有交友模式，在那个模式下其实是不用配对的。不过呢，你在陆版跟台版机器，他们就认不得那个机器，也不能做配对，以及你拿了陆版的机器，台版的多多 App 上是不能使用的。不像你在台湾买的时候，你多多 App 可以去做一些设定或者是其他的功能操作。最后一个重点就是陆版的机器是没有保固的，只要你的机器坏掉，自己只能带回去大陆，因为你寄回去非常麻烦，你可能自己回去大陆去找他们的工厂修，就差那几百块，就买台湾的机器就好了嘛。最后的话呢，来跟大家讲一下它现在目前的价格，售价呢是4500块台币，目前还在预购期间，所以你想要购买的话，都可以到我们全台经销商或者是到我们极限专卖网站购买都可以。预购期间我们大概只有200多台左右的库存，不知道下一批还要等多久，所以如果真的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直接去做购买。今天影片就到这边，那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你可以到我们的下方点赞、订阅或者帮我们分享这支影片。如果你喜欢伟迈通 VX80 的话，你也可以直接到我们的官网去做选购。如果你对 VX80 有任何问题的话，也可以私讯我们的小编，或是在影片的下面留言，我们都会有专人回复你。那我是极限专卖员可，我们今天的开箱影片就到这边，下次见，拜拜。